这是最新款的奥迪的Q5L， 现在什么问题？有点异响。那搞异响，找我就对了。帅就一个字，我只说一次。这是全国首台最新款的Q5L， 检查异响。走。哎，这是哪个配置的1000万用户。哎呦，这漂亮，这个好玩啊！这哪买的这个？这个我就在淘宝上买的，这个很好用啊。你不能把链接发给我们。好看的不一定想要，但是好玩的一定要拥有。像什么样的声音？你给我描述一下。就那种哒哒哒那种，就踩刹车就有。对，你踩刹车，然后转弯时候就低速时候，反正有时候也有。听到了。对，就是那了啊，哒哒哒哒。对，这不是刹车，这像天窗响。啊，天窗。别搞啊哥，我刚买的新车。你到4S店检查吗？我这个还没去，因为我最近没时间回去。那个后视镜我还索赔了，应该我不知道他们那个现在怎么说，他那个就是底盖缝隙太大了，50码槽上有那种口哨声，你知道吗？这新款Q5小问题还不少呢，你小问题挺多的。你来开，我来听一下吧。什么？主教练竟然在热身？是不是那个刹车片碰撞，或者是底盘的？不是，是在车身上的声音。我回去吧。已经有了初步诊断，剩下的就是验证猜想。这个问题可能新款Q5接下来都能遇到，应该就是底盘上面的一个应力释放或者螺丝松动了，在车身就是发生行面扭曲的时候，哒哒哒哒哒哒的问题啊。因为你这新车嘛，我在里边我就不给你拆了，你还是找4S店。这两个可能要么就是这里边螺丝就松了，要么就下面的那个弯臂胶套。胶套里面响。我们把外围的能检查的给你搞了。因为新车你还是在4S店搞就行了。新款这个车来解决异响的同时，来升一套座椅的记忆。你看，这是新款Q5的座椅，还是挺复杂的。这通风跟我们装的原厂通风是一模一样的啊。这是原装自带的，这个是座椅按摩的气棒。然后这个模块原厂位置安装，你看直接在上面一扣一卡就行了，这就是所谓的原厂的东西，你知道吧？无损安装，它预留的都有，只要一卡，这个线束一换就可以了。座椅机装好了，打开车门的时候，你看，看到，然后把车门关上，再启动车往前来，就是给你留大的空间，让你好下车。然后座椅机，你看这个位置，它本来是给你隐藏起来的，通过刷隐藏的方式把它刷出来，包括后视镜的镜片，你调整好角度，两边的镜片都可以记忆位置。